Hello，兄弟们，现在我专门录一个视频，告诉大家怎么去使用这个 B 站这个协议版的批量全发软件。现在我们把软件打开，登录。软件在哪里买啊？怎么下载？这个可以私下问我。现在我们把软件打开之后，怎么去设置？比如说这些参数啊，多少线程这个是同时多少个账号去群发去上传视频。那么现在我们来做一个演示，录一个教程，告诉大家怎么去使用。首先把我们买回来的这个哔哩哔哩账号 CK 账号啊，这种账号呢就直接导入，直接就可以自动批量去全发的。这些账号去哪里买？大家可以私下问我，我会告诉你去哪里买的。我们这边有很多的渠道，有几十个渠道，我会告诉你去哪里买。价格呢是几块钱、3块钱、4块钱不等。我们首先把买回来的 CK 账号在这个软件上面添加多个账号粘贴，然后导入。我是买了30个来进行一个演示啊。下一步就是设置同时多少个线程，去全发。如果你设置5，那么就是5个账号，它是一次性五个账号同时去自动去登录，自动去上传。这个地方是每个账号发多少条视频，这个根据自己的内容，因为 B 站这个东西它发多了它会封禁，它会屏蔽的，所以说我们建议根据自己的视频内容的敏感程度，如果特别敏感的话，那么我们建议大家设置1，每个账号发1条就可以了。如果说你的视频是正规内容，一点都不敏感的话，那么你可以发个5条10条之类的，多一点，对吧？这个根据你自己所要全发的内容、标题，还有你那个视频的一个敏感程度。如果你太敏感的话， B 站一识别你这个是发广告、发垃圾广告，它立马就把你这个号给冻结了。所以说这个呢，要根据你自己的实际情况，你自己的东西的，你自己所发布的内容的一个敏感程度来定义，来去优化其他地方发布间隔1到5就可以了，这个不要存环每个账号只要发1遍就可以了，0次。这里千万不要打勾打勾的话，这个账号第2次登录再去发的话，这个账号就会死掉。说白了，我们这个账号3块钱一个，很便宜的，就是用了一次性的，发完了不要了再发一批，发完了不要了再去买一批。还有就是发布失败，这里我们设置为1就可以了，设置为1这个地方你反正按照我的设置就可以了，频繁访问、封禁、实名，你也不要去写其他东西，你就按照我的来设置就 OK。还有就是广告内容，我们一般都是把这个，像我的话，我一般是标题的话，我用3个关键词进行一个组合，内容也是3个关键词进行一个组合。这个根据你自己的实际需要你可以在网上面看一下你的同行他们是怎么发布的，这些参数变量你这么自己去搞自己去研究。每个人发布的内容不一样，每个人的想法和每个人的内容不一样，这个可以随机中文随机大小写随机变量你像我的话是随机变量都是关键词，我是用随机变量1、随机变量2、随机变量2在这个里面，反正关键词随机去组合随机变量3，这个都是自己根据自己的实际情况、实际需要去设置的你也不要按照我的这个发帖模式用网页就可以了，其他地方我没有动的，我没有打勾的你也不要打勾，我没有动的地方你也不要动不要一会说这里要怎么搞那里怎么搞，没有用的，你就按照我这个方式来就可以了。拨号这些都不需要的都不需要拨号的，你直接租一台远程电脑，像我这个就是租的远程电脑，配置蛮高的你可以找这个人
找哪个人的？找这个，我一般都是找这个，找这个人吧。你找这个人去买他，租他的电脑就可以了。这个是他的联系方式啊，这里是他的一个备用联系方式。你直接租他的电脑，租一天一天的租就可以了，不用租1个月。比如说你今天租1天发完了，不要了，明天再发，因为他这个 IP 是固定的，你不可能每天都用同一个 IP 去发吧。所以说我建议大家就是自己加他吧，他会把一个价格表跟一个配置发给你的，你就买那个最便宜的配置就可以了，因为我们发这个东西要求不是很高的注意啊，兄弟们，这里是他的联系方式这里是他的备用联系方式你们自己找他租一台电脑就可以了，租一台电脑，然后用这个向日葵连接，然后把这个软件，卡住了，等一下。什么情况？稍微等一下啊。操！把这个软件租一台电脑之后，把我这个软件发给你，或者是自己买的这个软件放这个电脑，放底盘也好，放桌面上也好，都可以的。像这些什么代理 IP 都不需要的直接租电脑，找这个人租一台电脑，租一台最便宜的电脑，不要租1个月，租1天就可以了。今天用完了，明天换一台。你换一台的 IP 不一样了，这是一个最保守的一个办法，也不要什么代理 IP 拨号这些东西都不需要的另外还有一个细节就是，你要注册一个账号，就是这个小恐龙的蜘蛛池账号密码，你要注册一个，然后启动蜘蛛池提交这个它要充值的，你不充值的话，它就会显示提交失败，禁止提交，因为里面没有钱。具体找哪一个充值，到时候你私下问我，因为这个是作者开发这个软件，作者他自己搞的，你必须要找他自己去提交，懂吗？你必须要找他自己去充钱。至于充值多少，什么一个费率，比如说充1000有多少条，充1000有多少条这个只适合用来提交发布这个链接的一个提交这个蜘蛛池发布链接，它这个东西提交了就有用。好了，这个到时候大家找我像这些采集没用的都不需要，这些都不需要打码，什么都不要管了，默认就好了。你只要设置几个线程操作，每个账号发多少条就可以了就可以了，知道吧？然后到时候你设置好之后，把这个像这些东西都不需要的这些地方都不要管它的，这些地方都不要管它的。接下来就是我们要上传的视频放到哪里呢？放到这个上传视频这个目录下面就可以了。兄弟们，听到没有？把这个你生成，我不是有教你怎么去生成这个，教你怎么去批量生成这些视频吗？你到时候按照我另外一个视频这个我有教大家怎么去，就是这个 B 站批量群发软件里面有一个后面一部分有告诉你怎么去批量生成视频的，然后就是这个软件有批量告诉你怎么去生成视频的到时候你学会了，把生成的视频放到这个软件目录下面有一个 date， 有一个上传视频，
把你生成的视频放到这个下面就可以了。记住啊，这个生成的视频不要搞得太大了，你生成个几十秒钟、1分钟就可以了，知道吧？你越生成的越大，它就越慢，它这里发布速度就越慢，就会越容易出错。因为你这个只要视频上面那个网址百度收录之后，大家能够看到就可以了。所以说你搞个1分钟、几十秒钟就可以了。生成视频那个软件上面可以设置的一个生成这个视频的一个时间长度，最短这个视频有多长，最长这个视频有多长，那个上面都是可以设置的啊，兄弟们。我可以把这个我把它下了吧，下了告诉你们怎么找这个人租电脑啊，这是他们的联系方式，备用联系方式，可以去找他。生成视频的一个长度，我告诉大家在哪里设置，稍微等一下。然后你设置好之后，点击开始就OK 了，点击开始它就会自动发布，很简单的。这些地方都不用管它，默认不要管它啊。什么正规内容、使用说明、排序、打码、有钱链接、采集，这几个地方都不用管了，最多就是池子里面这个地方。自助池里面这个地方你要去注册一个账号，然后启动自助池提交。它这个是要充钱的啊，充钱的话找谁充钱，到时候大家联系我找谁充钱啊。这个你要找开发这个软件的作者去充钱。这里提交链接改为10就可以了，然后启动自助池提交。它是发完之后，它会立马把这个发布成功的链接自动上传到自助池里面，就是这些链接，很方便的。这些怎么代理啊，不要管它，就是把广告内容设置一下，标签，然后这些发布线程，同时几个账号发布，这里是每个账号发布多少条就可以了，其他地方都不要动的。然后就是这里导入 CK， 把你买回来的CK 号复制粘贴到这里就可以了，然后点击开始发帖就可以了啊。好了，这个视频大概就是这么个操作方法，自己慢慢去研究吧。你不研究，你不花点时间多去研究，怎么能学得会呢？这里下好了，我告诉大家怎么去设置这个。这个是用来设置那个，在这个里面啊，你设置生成这个视频的长度啊，一般我们建议50秒吧。如果你是用来发布视频上面带网址，然后百度上面收录啊，只要百度上面可以看到你那个网址的话，你这个视频长度不要太长了，最短的话40秒都可以，长的话搞个70秒吧，不要太大了，太大了等下你上传很慢，没必要，压根一点用都没有。不要太大了，知道吧？太大了等下你这个软件上传太慢了，发布速度这个软件等下上传速度太慢，发布速度也慢，知道吧？好了，今天这个视频就这样录到这里，感谢大家。